大雪时节的广州，暖阳依旧，凉意初显，一群群候鸟长途跋涉而来，在滨海湿地、稻田浅滩、城市公园，绘就了数不尽的诗情画意。作为珠三角保存较为完整的滨海河口湿地，南山湿地是广州最佳的观鸟地点之一。除了葱郁森林为鸟类提供栖息之地外，这里还专门为滨海类候鸟开辟了多片水禽觅食浅滩。目前我们发现了有白尾海雕、黑脸琵鹭、东方白鹳，这是目前发现的国家1级保护鸟类。候鸟在这长途跋涉的过程当中，就好像我们人在高速前行一样。南沙湿地就在这条线上，是一个大型的服务区、服务站，给它补充了充足的食物。黑脸琵鹭从最早的10几只，到逐渐发展到有50只、近60只这样一个数量。候鸟的数量还是在向上的趋势的。黄埔大吉沙岛是广州新晋的观鸟胜地，金黄的稻谷倾泻而下，不仅吸引鸟类来此栖息觅食，也吸引许多资深鸟友前来打卡。我们要去犁地翻这个泥土，会有一些虫子啊、蚯蚓啊，这一些会翻出来。同时呢，这个鸟在这个犁地的过程当中，它也能够方便它觅食，它其实也算是人和自然共生的一个状态。生态旅游当中对鸟类的一个关注就在于，鸟类我觉得它是一个比较重要的这个自然教育的载体。通过观鸟的方式呢，能够让大家更加的去热爱自然，然后去保护自然。诚邀绿心广州海珠国家湿地公园，成树的鸟已经成为了这里的标志一幕。近2月来，观鸟爱好者在这里发现新增4种鸟类飞抵，至此，海珠湿地鸟类提升至194种。生态辅导的话，它主要是针对于海珠这种深水位做的一个水鸟下来觅食栖息的一种手法。对面的大岛呢，我们还做了一些浅滩，然后在岛上面的话，我们还种了一些竹林啊、一些落羽山啊，这些都是比较适合水鸟在这边栖息的。近年观鸟潮越来越热，广州的鸟类记录也在逐年丰富。候鸟在城市中自由飞舞，一幅城市与鸟和谐共生的画面，正是绿美广州的最好诠释。